悔。悔字共10筆。第一筆點義，第二筆點，第三筆豎，第四筆撇，第五筆橫，第六筆豎彎，第七筆橫接勾，第八筆點，第九筆橫，第10筆點。左右列球。悔的字義，懊惱過去做得不對，後悔、懊悔、悔改、悔恨、悔悟。追悔莫及。悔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動詞，事後追恨。喻，悔恨，悔不當初。唐，李憑春閨怨詩，自願受用常照鏡，悔教精庶覓封侯。宋，歐陽修蝶戀花，獨以危樓風細細詞，衣帶漸寬都不悔，況伊消得人潮水。改過。喻，悔過，悔改。後漢書，卷25，魯公傳，庭長乃悔，還牛，欲受罪。